各位亲爱的朋友，大家好，我是油画家黄里奥。咱们大中华北方地区已经进入了寒冬，一路走来，我顶着大陆各平台的打压、封杀以及一小撮黑派分子的网络暴力，但丝毫不影响我对 Pi Network 的信任和追随。第三代网络和区块链时代是我们走在时代前列派先锋的唯一途径，也是一个真正意义实现财务梦想的机会。这次我感谢全球数千万派友对我的支持信任，是你们让我更有恒心和毅力一直坚持下去。我们鼓励大家保持关注黄里奥派和艺术频道，让全球5000多万派友在求真务实的道路上万众一心。目前很多派先锋埋怨项目方速度太慢，对于那些 KYC 被卡住1年多的先锋们，今天我有一些积极的、正面的、可靠的消息要分享。在派核心团队和社区交流的空间中，我们参与了互动，而且也收到一些关于解锁被卡住派先锋账户的好消息。我先讲先前对话的部分，这些对话发生在派应用程序的一个专用房间中，这些对话部分经过多位核心团队成员的确认，是实际对话的一小部分。核心团队成员表示，在今年10月初，由于 KYC 申请过程中的一些错误，他们执行了一个脚本来解锁被卡住的派先锋账户。这个问题主要与活体视频检查、图像的提取和水印创建过程中的 bug 有关。今天晚上有几个派友来探望我，他们都是验证员，那么在吃饭的餐桌上呢，向我展示的验证 KYC 时遇到的一些问题，这也就是项目方正在紧锣密鼓进行 bug 修正的问题，也是一个技术上的更新。现在有许多先锋账户成功的解锁，可以继续申请。如果您之前由于各种问题而受阻，请尝试重新申请。然而分析被阻止的 KYC 申请时，我们发现在这一步卡住的案例实在是太多。让我们先看一下团队提供的数据。核心团队指出，这是10月份后的第一次 KYC 相关更新，其中包括缓解申请流程的 bug 修复，目前解决方案正在提供中，涉及到 20% 以上的问题。这些问题与拍证件照或者自拍视频时候出现的问题有关，有的视频影像模糊不清，有的则是图片并不是本人等等。通过观察时间线，我们可以看到在2023年第四季度，这些问题的解决方案将会进一步加速，为整个派网络提供更顺畅的 KYC 体验。关于 KYC 申请过程中的另一个问题，就是 66% 以上的申请在中途被转发，其中一部分是由于所谓的缺失字段，这意味着在提交中存在遗漏的部分，可能是因为 AI 自动检测到的字段未能正确的填充。对于这个问题，团队已经提供了相关的解决方案，但具体通过的比例尚未确认。在这里我们建议您登录派浏览器，点击时间以定期检查申请状态。值得注意的是，对于那些缺失字段或者遗漏部分而导致申请失败的情况，可能需要最后进行人工验证才能通过。在今年的第四季度，团队计划对这些问题进行全面的改进，具体包括提高审核者的总评分及声望分，季末时计划通过声望分高的审核者重新开始验证这些申请。这个时期在第四季度末，今年底，最迟也是在2024年年初必须全部做好。如现在的时间线索是需要一些等待的时间来解决 66% 以上的积压申请。正如我们所知， Network 团队总是严格遵循他们的时间表，并且总是在最后期限前完成工作。尽管我们需要一些耐心，但从目前的消息来看，已经有 20% 以上的积压申请得到了一定程度的解锁，这对于整个派社区和派生态系统都是积极的消息。如果您的 KYC 申请还未通过，
请登录派浏览器定期检查状态，我们期待着您很快能够收到好消息。派 Network 团队已经在其官方渠道分享了这个进展的短视频，虽然我们目前无法确定有多少人已经通过，但无论如何，这对整个派社区和派生态系统来说都是一个鼓舞人心的消息。此外，派 Network 团队在其官方渠道分享的这个短视频详细介绍了 Pi Network 的升级和迁移过程，以及大家在这个过程中可以发挥的作用。对于那些曾经怀疑 Pi 项目前景的人，这是一个提醒。核心团队一直在努力，而我们的先锋们也有他们的任务。或许有人认为这是一个显而易见的故事，但实际上，由于 Pi 的开发已经持续了多年，有些人对项目失去了兴趣，或者因为项目的进展缓慢而感到沮丧。我们又看到越来越多的新人重新关注和加入 Pi Network 阵营，特别是在最近项目方发布路线图 V1 之后，更多的新人加入其中。核心团队通过官方网站和视频公告传达了关于项目升级和迁移的信息，对于那些每天访问社区运行节点并积极关注派相关新闻的人们，他们及时了解了项目的最新动态。我们理解，可能有些人因为长时间未关注项目而感到迷茫，但这并不代表 Pi Network 停滞不前。团队一直在为项目的进展而努力，并在近期分享了一系列有关升级和迁移的信息。我们鼓励大家保持积极乐观的关注，因为 Pi Network 的未来将会更加令人振奋。在当前的例子中，我们可以将这看作是一个提醒。核心团队一直在执行最强任务，而我们的先锋们也在为项目的成功贡献力量。大家积极互动，筹建社区，扩大社区影响力，也有很多的派友花钱搭建节点，这对项目方的网速稳定奠定了坚实的基础。节点是派网络的根基，没有节点运行，派网络就会轰然倒塌。所以项目方也给予了做节点的先锋丰厚的奖励，而且越来越多。现在多一个币的收益，不久的将来一个币真的可以养活一家人了。有时我们可能会觉得派项目停滞不前，尤其是在一段时间没有检查与派相关更新时，然而我们深知派网络是一个长期的项目， Pi Network 的发展也是一个渐进的过程，需要持续的努力和足够的耐心。这也提醒了我们，对于一个长期的项目，我们不应仅仅依赖于短期的变化来评估其前进。正如您可能已经注意到的，派开发已经历经数年，对于一些贪图一夜暴富的人来说，这可能导致对项目失去兴趣，或者认为项目不会有更进一步的发展。然而正是在这个时刻， Pi Network 团队通过官方渠道分享了一系列的信息，这表明项目在不断的引进，为未来做好准备。在最近，核心团队通过官方网站和视频公告详细介绍了项目升级和迁移过程，以及参与者可以发挥的作用。这次的宣布可以被看作是一个明确的计划，告诉我们核心团队正在朝着更高的目标努力迈进。对于那些一直在支持 Pi Network 的社区成员来说，这是一个非常激励人心的时刻。同时我们也要意识到，项目的成功不仅仅依赖于核心团队，还需要社区的积极参与，通过审核和迁移的其中一个方面而成为验证，积极分担 KYC 验证更是一个更加深入参与的方式。团队鼓励大家积极参与项目，成为 Pi Network 生态系统的一部分，这不仅有助于项目的顺利运行，还为参与者提供了更多的机会参与和贡献。对于一直以来对 Pi Network 充满热情支持的我们，派正是有了我们的付出和信任，才能稳步的前行，克服了一系列的技术和流程挑战。在这个漫长而曲折的发展过程中，现在我们可以自信地说， Pi Network 的未来绝对非常的光明。
我们的团队一直在采取积极的步骤，以确保项目的100%成功。在项目发展的不同阶段，甚至有一部分用户在等待 KYC 审核通过时感到焦虑，我理解这种焦虑，但请相信实名认证的存在，准确来说就是为了让每一个国家能够完全的接受。我们还做到了覆盖200多个国家，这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事情。地球上有史以来只有 PayNetwork 真正第一个做到了。我们想一想，未来一些企业和生态想要使用这套系统，就需要支付一定的费用，从而也带给这套系统更大的价值和效益。所以迈入开放式的两大条件，实名认证和生态系统，大家明白了吗？目前都是齐头并进的两个系统，一边是实名认证，一边是建设生态。当时机差不多的时候，就可以很快的筑网。团队正在全力以赴的解决问题，以确保 KYC 审核能够高效进行。建议您继续保持耐心，保持足够的耐心，并随时关注派浏览器上的状态，因为我们相信不久的将来会有更多的利好消息传来。 Pi Network 的团队一直积极地应对先前存在的技术问题，不仅仅停留在问题的发现，更加在不断改进用户体验和整体项目的可用性上做出最大的努力。这不仅是对过去的承诺，更是对未来的责任。只有通过持续的创新和不断的优化，才能够提供给一个更加卓越的 Pi Network 体验。在这充满挑战也充满机遇的区块链领域，在这个时代更迭的路口上，我相信 Pi Network 将会展现出更加辉煌的未来。好，我是黄里奥，一个紧随派网络的油画家。最后，让我们共同见证 Pi Network 的辉煌未来。派友们，感谢一路有你，咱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